男人为了不被敌人发现自己装死，竟亲手捏停了自己的心脏，使自己伪装成已经假死了的状态。可令成太郎万万没想到的是，迪奥竟然如此的谨慎，即便已经确认了成太郎没有了心跳，也要亲手将成太郎的脑袋给砍下来。就在这危急时刻，成太郎连忙控制着白金之心给自己进行心脏复苏，而此时的迪奥还全然不知危险即将到来，拿起手上的路标杆就对着成太郎的脑袋砍了下去。却不料下一刻异变突生，白金之心竟然出现在他的面前。意识到自己被骗了的迪奥连忙想要召唤替身，可在如此近的距离下，迪奥甚至就连发动石停的机会都没有，就被白金之心一拳打爆了脑袋。受到重创的迪奥如同炮弹一般重重地砸在地上，可即便已经打爆了迪奥的脑袋，但成太郎却十分的清楚，迪奥可是在海底生存了100多年的老妖怪，绝对不可能就这样轻易的被杀死。结果正如成太郎所猜想，迪奥居然真的没有死。可迪奥虽然还活着，但由于头部受到了重创，已经彻底丧失了行动能力。然而成太郎可不会放过这么好的机会，于是果断将一桶汽油浇在了迪奥的身上，准备将迪奥活活烧死。然而就在成太郎准备点火的时候，却不料迪奥突然开始疯狂大笑起来，随后便再次发动了石停。趁着石停的间隙，迪奥挂在了一辆静止的汽车上，准备等待石停结束趁机逃离。可成太郎怎会看着到嘴的鸭子逃跑，于是淡定地拔出了插在身上的刀子，然后操控白金之心扔了出去，飞刀如同子弹一般朝着迪奥射去，直接就将迪奥从车上给打了下来。这下迪奥是彻底慌了，眼看走投无路，迪奥竟然选择放弃尊严钻下水道逃跑。这么精彩的剧情你不会是独自观看吧？一个人看剧感觉孤单，就去探探找个女朋友陪，探探上面好多漂亮又温柔的小姐姐，脱单可快了，下次追剧害怕了就可以抱紧女朋友了。伴随着一顿无情的欧拉拳，迪奥也如同一只断线的风筝一般被揍飞出去。然而即便已经被打成了筛子，可迪奥却依旧放声大笑，因为成太郎已经掉入了自己的圈套，这才是他真正想要逃跑的路线。看着周围熟悉的环境，这时成太郎才反应过来，这是外公被杀害的地方。然而以为时已晚，迪奥已经吸完了乔瑟夫的血液，现在不但伤口恢复，甚至就连实力也提升了一个档次。